超浓牛奶锅烧意面，光头老板的好手艺。太搞后奶黑梅森，今天来到的是位于台南高商旁的五八锅烧。这家锅烧意面的汤头是使用真正的猪大骨和蔬果熬煮，汤头鲜美甘甜，虾子和蔬菜也都非常的新鲜哦。猪肉片更是经过腌制，吃起来非常的入味有弹性。更受欢迎的牛奶锅烧更是豪迈的加入超大杯的鲜奶，是加入100%的纯鲜奶哦，所以汤头喝起来可以说是浓郁且不腻口。他们家的面条有意面、乌龙、鸡丝等等，还有泡饭的选择哦，口味也都是热门选择，不踩雷。今天梅森选的是泡菜、牛奶，还有也是很受欢迎的麻辣锅烧。梅森觉得一间好店除了餐点好吃、环境干净以外，老板待客的态度也非常重要哦。梅森很喜欢五八锅烧的老板，非常有趣，而且很好相处，对客人的招呼也都很热情的回应呢，超赞的。各位不要被老板的造型给吓到哦，正所谓反差萌，就在五八锅烧嘛，拜拜。Thank you.